我知啦。有时阵啊，马总统有咧演讲，有讲到这段，有讲到好多。迄个大会。谢天哦，谢天。谢天。谢天祈福大典哦，啊，马总统迄阵有讲到这段，啊，若是讲即卖咧做。哦，公務人員就是說如果中官，中官沒有合法的時候，问爱先看老爸有合有义有合义，若不义的时阵，拢爱迄个做提醒，爱提醒哦，爱甲建议，爱主动的，吼，唔对的不义无合法的，拢爱爱甲提醒哦，啊来就是爱主动哦，提醒啦，建议啦，主动啦，安尼那是真正的好的，真正的忠义，哦吼，你啊这孝经呢，这孝经呢，孝经第十五章呢。哦，咱拢研究到孝经啊，这无简单嘞。咱一般拢认为讲爱听话完，那是好有效。这第十一，拢爱听话，那是有效。第十五章，啊，唔是嘞，爱看有一个间谍，迄个间谍就是讲爱有合理啊，合理。啊，这感情，感情章第十五，感情嘞。这就是感情，感情章。感情章第十五，感情嘞。嘿，唔是讲完全拢听话就最好嘛，唔是讲完全拢服从有主管的命令，安尼。这空命令章第十是空。爱看有义合义无嘞？啊，无合义，那是爱提醒啦，爱感情啦，爱建议啦，爱。这我读得精哦，感情，嘿，那是孝经，感情中，你孝经教的呢，哎，要看讲那不义的时阵哦，哦，这是好啊，看到这都不要这种意见哦，行不可以不经意呢，行不可以不经意呢，我是讲伊这个有些是好言语，佮是好言语，佮适合天主有精神七人呢。这无简单呢，一般咱拢是讲拢爱听老爸母的话，才有效。啊，人这孝经教的是讲，若不义的时阵，若拄着不义的，若话讲要食毒的做歹代志，也是会犯法的。哦，安尼做犯法的代志，迄条拢袂使安尼。爱有感情，爱有建议，爱有提醒，爱有阻止啊。啊，那主管哦，讲若无合法啦吼。做迄个补习的啦吼，会使无执行，会使卖执行，那歹势。袂孝敬。